在遇见你之前，胡晨心的事儿只多不少，你看现在我不还是好端端的站在你面前吗？无言，你辛苦了，以后无论多么麻烦的事儿，我们一起承担。可是我不知道红线要怎么解除。红线代表结缘，我们的缘又是从何处开始的呢？你是说七日之约？结缘之人代表定下契约，当初你没有带走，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大大方方的撕毁它吧。合同给我拿过来，我要亲自盖章。脸红了嘛？怎么这么可爱呀？我看见红线了，希望红线解除后一切如初。